好，先把它按在上面，然后直接穿到反面去。在这个每一个针目里面，每一个针目里面穿一针出来就可以了。这样。然后这一个里面再是一样，从反面穿出去。好，最后一针。好，这个腮红固定好，固定好之后再反面藏针，藏个两三针就可以。完了之后把大头针拿下，剪掉，留一点点线头。那么这第一个腮红就完成，我们来。弄第二个腮红，这个穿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，一定要五根线一起穿进去。穿好，然后缝的时候都是在这个正面啊，看一下是这个正面，不是这个反面，是这个正面。这样啊，缝到这个位置。最后一针，腮红很好缝。